今天要来爬合欢西峰，越界称四大鸟山之一，另外三座是小径山、克莱因山、鹿山。这么鸟的山，为何还要来爬呢？因为一种是合欢北峰来过数次，独缺合欢西峰未攻顶；另外一种是为了更艰难的百岳来练脚力的。对了，这边也是完美的最好。迷你台湾池啊，是要600。合欢西峰标高3145公尺，虽然很鸟。但是沿途风景还不赖。中部的山友江国旗送往回程最艰难的天梯点，我们都是一群热爱台湾山岳的台湾音啊。哦，吹哦，哎，有，不能看一下，可惜有美啊，有美啊，哈，对啊，来高加了啊，恭喜，耶，成功。